绝对不会和解的。啊，花完我所有的积蓄，我都要把这个告到死，不是你死就是我死嘛，这是他的原话，那就来吧。啊，我只会一直一直一直啊，要告下去啊，一直一直一直的针对黄伯超。首先，我要声明几个立场，我是绝对不会和解的。啊，花完我所有的积蓄，我都要把这个告到死，不是你死就是我死，这是他的原话，那就来吧。我真的没什么好失去的。这个黄伯超单挑不敢，预谋犯案，绕一堆人来店里面，真的是连个男人都不配。那鱼这件事情呢，我说实话不会有终止的一天啊，我只会一直一直一直啊的告下去啊，一直一直一直的针对黄伯超啊，一直。一直一直弄到他死。如果这个环境是真的，那超哥他能做的事情就变得只有一件，就是拼了命的争取跟 Toys， 并且让 Toys 撤回告诉。可是如果 Toys 没有撤回告诉，检察官继续进行，超哥被判处有罪判刑的话，哇，那事情就非常严重了。现在似乎有消息称，超哥有个前案缓刑的状况。如果这个缓刑是真的，那超哥他能做的事情就变得只有一件，就是拼了命的争取跟Toys，并且让Toys撤回告诉。因为伤害是告诉乃论的案件，所以如果Toys可以撤告，本案就会这样结束，然后超哥前案的缓刑也不会受到影响。可是如果Toys没有撤回告诉，检察官继续进行，超哥被判处有罪判刑的话，哇，那事情就非常严重了。首先，超哥前案的缓刑会因为刑法第七十五条被撤销；第二，他这本案的伤害罪，他也会因为刑法第七十四条不能判缓刑。这个两罪并罚起来，那是很重的。那这样超哥就一定会要进去蹲了。